个传统的中草药，您知道吗？也能够融入手工肥皂，变成客家的创意商品。这是好预兆首创方，把客家人坐月子的时候使用的大风草全部融入了手工的肥皂当中，让这客家民俗也能够用另类的方式延续下去。今天11节的感动时刻，我们就要透过客家的中草药皂，带给您好预兆。大风草、魔草平安皂，还有紫草手工皂，这些都是好预兆首创方的特色商品，创意十足。以魔草手工皂来说，融合了有金尾凤、艾草，还有茅草、鱼针草。在客家的民俗当中，不论是小儿惊吓还是大人失眠，都会用来洗洗身体。现在杨秀丽融合了传统，也取名为好预兆。椰子油跟那个棕榈油，我先把它放在里面。原料全部纯天然，没有加防腐剂，不会污染环境，很有环保概念。有实验室经验的杨秀丽也把客庄技艺融入肥皂里，所以特别用大风草做成手工皂。可以用那个大风草下去熬成水，熬成水以后，我们就把那个水溶到那个碱，就是氢氧化钠里面。大风草肥皂的生意相当好，因为它曾经是客家妇女坐月子不可或缺的中草药。制作过程很花功夫，光是让它皂化就要花上40天。但是延续客家传统，让杨秀丽乐在其中。我奶奶还有我妈妈那一辈啊，其实他们坐月子都是用那个大风草水下去泡澡，最主要是祛湿避寒这样。因为其实坐月子的妇女其实最怕的就是受到风寒。五彩缤纷的马卡龙看出来了吗？它其实也是客家手工皂，不同口味都有，用天然的矿物粉，完全不含化学成分，没有防腐剂，容易过敏的民众都可以使用，环保有创意。经过客家特色产业的辅导，连包装都与众不同。像我们的手工皂，我们就会把它放在这个特别的盒子里面，它是一个很好的客家伴手礼。沿袭传统的商品，碰上特色包装，好预兆成了相当有质感的客家伴手礼，为大家带来好预兆。记忆里的客庄，孩子哭闹时飘散的香气，妇人坐月子使用的药草。杨秀丽努力珍藏，用40天耐心等候，五颜六色的好预兆，酝酿一段感动时刻。